位觀眾朋友好，歡迎收看8月18早起新聞，我是主播陳哲安。新聞一開始先來看總統賴清德宣布，明年擱再普發現金1萬塊。AI 產業大發展，國內經濟成長嘛帶動稅收有增加。不過，這國民黨就質疑講，這頂屆咧普發咧，民進黨的態度都唔是安尼。民進黨是回應講，這是編預算，若是有加出來，才有這條。人工智慧持續帶動咱國產業發展，今年經濟成長率收關到11.05%，可望創下39年以來新高。總統賴清德宣布，要予全民共享經濟成果，每年普發現金1萬。我們在稅入、稅出平衡、實質零舉債的前提下，決定稅出增列2357億元，用來明年普發現金，每人1萬元，讓 AI 紅利全民共享。看英國2009年金融海嘯衝擊經濟，當時馬政府發放振興經濟消費券3600塊。國內新冠疫情期間，蔡政府2020年先發放振興3倍券，自付1000塊了後，會當用券消費3000塊。2021年又發放振興5倍券，金額5000塊。2023年疫情過了後，為了振興經濟，國家稅收超頂，蔡政府又普發現金6000塊。2025年因為國內圍剿產業受到美國關稅衝擊，國家國會在野黨團主張稅收超頂應該行稅互民，最後立法院3讀通過國民黨團所提的因應國際情勢、強化經濟社會以及民生國安淪陷特別條例，匡列特別預算上懸5450億，明定每人普發現金1萬。當時調也要爭論普發現金的適當性，也甲是不是排斥其他預算。今晚總統宣布要普發現金，嘛引起在野陣營質疑。藍白在立法院當時通過普發現金1萬元的時候，民進黨就說這是違憲，甚至說這是用你的錢買你的票。甚至也說這是癱瘓台灣，先窮台再統一。請問賴總統認同這樣的說法嗎？我認為應該要跟國人清楚的做一個說明。真的謝謝總統他終於知道民間是多麼苦苦民所苦AI 的紅利本來就是應該全民共享啊。總統是說要發1萬，明年是不是？我個人認為應該要發2萬呢。民進黨立法院黨團強調，預算是為明年各項中央政策預算攏編了後，還有剩的預算空間，無排擠到其他預算。賴政府相關要做的其他的政策跟重要施政的建設，錢也都編進去了。所以編完之後，如果還有錢，就應該回饋。羅總統強調，2016年政府總預算稅出差不多1.9兆，到明年度3兆9266億，10年來稅出規模加1倍，表示台灣國力嘛增加1倍。除了請行政團隊依照時程完成總預算案的編列，嘛無忘記立法院愛如期審議明年度的總預算案。記者採訪報道。立法院是總算通過今年度中央政府的總預算，內底是甲總統府的國務機要費3000萬，甲全部汰掉，也是凍結。國民黨是提出講，這總統已經公布5項法律案來做條件。總統府是表示講，這條件甲預算的監督是全無關係，莫甲國會預算權當作是政治工具。立法院7月20日才3讀通過納白提案台灣績效成長甲未來效法條例，不過行政也規劃0到18歲美國為5000個成長津貼。國前禮拜對外表示，按照原本的政策規劃，羅總統17第2擺提出行政院明年度中央政府總預算案幹部強調成長津貼，免立法已經編入明年總預算。政府直接做個人直接領，會繼續推動3730億個台灣人口對策新戰略。行政院認為納白版本對未來效法條例違反憲法分離原則、比例原則、甲做事法律原則未符屬。他現在要加碼，要實施，我們歡迎但是我們希望他回到立法院3讀通過的版本。跟行政院目前的規劃比起來，它的這個啟動金額，限未來的出生者。也就是說，現在已經出生的18歲以下的兒少，那可能還領不到。對國民黨提起愛尊重立法院3讀了的條例，民進黨團強調在野版本唔那加大貧富差距，也違反預算法。立法院頂禮拜處理總預算案，納白聯手表決通過，羅總統的國務機要費刪減1000萬，凍結2000萬。另外劃下上海唔那是弱勢社會福利，也有基層公務員的技能救助，甲第一線軍警當地政權的年節規律。提案凍結的那位王曉玲無贊成，愛總統府賣情緒卡油。環境公布立法院3讀通過，煞停落來5項法律案來換出改動。賴清德總統他每個月拿50幾萬、60萬的薪水，他如果真的做愛，是他可以
靠自己掏腰包去做愛心，所以這個很多的事情就是存在於把凍結黑清德刪除，對，一念之間，我是凍結，他只要一公告，2000萬立刻就可以使用啦。解凍的條件與國務機要費的用途或預算監督毫無直接關聯，借由凍結經費，試圖要影響總統依法行使憲政職權的行為，已經逾越了預算監督的合理範圍。總統府表示，國務機要費希望每年3000萬編的規模是為103年度開始到113年度，經過拿到之前連續11年無刪減動見，無共政黨之前攏共款，所以立法院不應該混淆國會預算監督甲現行職權的界線。記者綜合報道。中國總處是預估今年的經濟成長率是有機會來到11.05%，嘛創下39年來上懸的紀錄。即去年30歲以下青年平均一個月薪水差不多是4萬9。這專家是認為講，咱經濟成長率主要攏是靠 AI 甲半導體去經的，唔通干那看這數字水爾，也要注意好業殺甲社會福利的問題。台灣經濟成長率去年達到8.68%，創15年來新高，帶動民眾平均年所得提升。分析去年各年齡的年所得收入，阿未30歲以下青年平均年所得587000外，換算匯集大約49000。中壯年族群的平均年所得也有7級高一頭。如果是做那種可能櫃檯或者比較簡單的，那月薪可能就還是3萬多吧。起薪好像一開始沒有，就是比較無感，就是沒有想象中高。民眾感覺無共行業別，薪水待遇真無共。依主計總處公布，今年1到6月受雇員工，經常性薪水平均數每月51888塊，也毋過有7成員工攏領袂到平均數。結果平均數的行業別，有所餐飲甲美容美髮業月入攏無超過3萬8，全國平均數行業別，有出版影音甲資通訊、參金融保險業月入攏超過7萬1。受到 AI 甲半導體產業帶動出口甲外銷訂單真好，主計總處頂次預估，今年經濟成長率有希望雙位數成長，來到11.05%。毋過排除 AI 甲半導體等員工，一般民眾煞因為薪水停滯等因素，對高經濟成長無感覺，形成畸形經濟結構。少數的人，他因為整個產業的發展，他可以越得到越高的薪水，可是多數人可能薪水還是維持原來的水準，或是增加一些哈。那這個所造成的結果就是所謂的相對剝奪感，很可能就會造成很多人就想往那些高薪的產業去集中。專家建議要改善畸形經濟引起的好價產差距較大，呼籲政府為社會福利加稅制來做。在教育端也當透過跨領域學習做人力資源的中心配置，降低薪水差距。記者綜合報道。來關心天氣，今日氣象署是針對10縣市發布高溫資訊，台北、新北、南投、雲林是有機會有可能連續出現36度以上的高溫。咱來看溫度。今日各地天氣稍熱，氣象署也針對新北、基隆發布大雨特報，大台北、東半部甲恆春半島無定時會落雨，其他所在是多雲好天。中南部甲其他的山區過道也可能落雷公雨，嘛提醒各位觀眾朋友隨時都要注意天氣的變化。剛才看禮拜高雄一個查甫人食毒賽車衝紅燈，連續去弄掉3台車，也造成2個大人、一個3歲囡仔受傷。警察是趕到現場，這駕駛也交出一包耙仔，這翠蘭快篩也檢出3種毒品的反應，當場甲移送法辦、罰12班扣車扣駕照。來，大家先請問。等一下，我先逮捕。細五個肇事駕駛坐佇頂仔卡，警方接到民眾通報車高趕到場，詢問駕駛敢有食酒食毒。細五個查甫人遂提出一包5公克外的 K 他命。警方對做快篩也驗出3種毒品的陽性反應，又閣是食毒賽車。涉及毒品危害防治條例，依規定逮捕你。對，1、2、3算撞3台啊。在咱下晡4點外車長齊時間，高雄總野新莊仔路甲自救二路路口，一台紅色轎車弄紅燈對道邊衝出來，先甲白色轎車弄甲西180度，去弄到烏色的廂仔車，佮弄到咧單倒掛的修理車。肇事的紅車規個車頭弄甲密密麻麻，白色轎車頂懸2個大人，一個囡仔也受到輕傷，加在送病機了後攏無啥要緊。不過個肇事駕駛食毒佮弄紅燈，對咧上懸罰12萬5400塊以外，也當場扣車吊扣駕照，移送法辦。黃藍酒測值為0，並主動交付凱他命1包，唾液檢驗成安非他命、K 他命及苯2氮平類陽性，
警方依法舉發，並依公共危險罪及毒品危害防治條例移送偵辦。發生事故的路口原地車道多，加在弄到的攏是轎車，而且受傷的3個人攏無啥要緊。警方呼籲，新修法了後，相關的裁處攏已經加重，車道塞車害人害己，毒品千萬唔通捌。記者柯家族柯朝陽高雄場報道。因為講到2年前，這高雄一個細漢的查甫人，佇厝內啉米露，佮騎車去載讀幼稚園的查某囝下課，落尾所發生車禍，害伊的查某囝過往。這高雄的地方法院國民法官法庭以酒駕致死罪，甲判10年8個月。這案也是國民法官制度佇2023年施行了後，這酒駕致死判上重的一個。白色轎車準備倒彎，另外一邊佇行奧多擺的技術無注意到頭前的狀況，直接弄到轎車，互徛佇咧腳踏板的6歲查某囡仔飛出去，摔佇塗骹，送去病院急救不治。警方閣發現，這個查某囡仔無戴安全帽，騎車載伊老爸超速閣食酒塞車。代志佇咧2024年12月發生的，去互檢方依照酒駕致死罪起訴。經過國民法官審理，重判查甫人10年8個月。客觀不法程度甚為嚴重，令被告有多次酒駕犯罪前科，曾酒駕肇事，更因酒駕而入監服刑，卻仍再犯本案，主觀違法意識極為強烈。關鍵在於被告曾有酒駕前科，10年內再犯並致人於死，因此適用刑法185之3第3項加重其刑的規定。這是國民法官制度佇咧2023年起告了後，酒駕致死單一罪行量刑上重的一個專案，可以當上訴。法界真實就認為，這甲這個查甫人是累犯等等因素有關係。防制食酒塞車的民間團體就表示，最近這5檔針對食酒塞車致死的案件，法官發行平均的刑度3檔2個月，這擺當判會當看作是食酒塞車刑度有進步的第一步。國民法官他在判刑的時候，我們會知道他會跟過去職業法官他們在量刑的時候有所不同。國民法官因為都是素人，他比較能夠產生被害家屬的同理心以及正義感的投射，所以他的判刑多方面會比較傾向於重判。協會就認為，足濟食酒塞車民眾攏感覺講袂防炸落來，也是認為家己無罪的錯誤觀念。呼籲民眾，無論是一喙還是一杯，只要你有啉，就袂當塞車騎車，較免傷着別人，嘛傷着家己。記者綜合報道。來看今日早報重點，先來看自由時報。通知一個查甫人2年前去大賣場摕一罐砂糖劑咧耍，佮摕奶達去甲點，結果引起火災。賣場的北京保險公司聯合向這個查甫人討賠，愛賠將近4億。佮來是聯合報，115學年大學分發日學，今年你工作的電機系又閣是排第1，材料系頭一屆排第前10名。有補習班業者表示講，應該是甲咱的半導體發展有關係。最後是中國時報，美韓聯合軍演，美國總統川普指示講愛縮小辦理，主要就是南韓的總統李在明唔插手中東的戰事，無要甲美國鬥相挺。川普也閣再講，這北韓是無威脅的國家，伊甲金正恩的關係真好。那講到這屆美國甲南韓年度的聯合軍演，美國總統川普指示講愛縮小辦理。有專家表示講，這對羅西亞甲烏克蘭戰事，還有美伊的衝突以來，美軍的火炮的庫存也已經減真濟啊，所以才會調整戰略，甚至是要求這個盟友家己安全都愛家己顧。南韓軍艦甲美國航艦編隊航行，兩國長年攏赴聯合軍演展現協同作戰能力。美韓年度聯合軍演以及自由護盾17到27開始。不過，美國總統川普佇軍演進程，佇社群平台表態，已經支持5角大廈大幅度減少，甲南韓聯合軍演規模，佮講到首爾當局負責參加針對伊朗行動。美軍在中東的這個戰事，包含烏克蘭的這個協助方面，其實已經讓它產生到很多的這個消耗。怎麼樣要求盟友去做協防這一段，我覺得他也在做測試哈。雖然川普被減少軍演規模，不過根據韓聯社報道，駐韓美國陸軍第8軍團表態，這擺軍演進行陸軍有第4號獨盾 APS-4 的快速分發加精密定速，家己第島連投射戰力掛鈎，也就是美軍事先將自走炮頂當裝備加物資部署佇前線，當地有突發事態，並佇沿為本土快速投射到戰區，直接啟用有敵裝備，大大減少反應時間。這也是第8軍團第擺講到第一島連各界關注駐韓美軍戰略角色是不是擴大到大海甚至印太地區？
美國軍方有這種設想，但是實際面上來說是非常非常不可行。他調到第一島鏈的時候呢，他反而會激起說，他要不要南下侵犯韓國的意圖？後勤人員的軍官塌掉，我覺得這是有可能的哈。那你說真的戰鬥部隊要塌掉的話，我覺得是比較不可能。但國民分析，自韓美軍要佇第島鏈投下戰略挑戰形勢，反倒當是協助強軍的算是意義較大。啊，不過就佇美韓聯合軍演進前，強軍要動作。強軍一直放出陸海空擊平實彈射擊畫面。中國大連海事局最近發布航行警告，16下晡4點到30下晡4點，渤海海峽、黃海北部部分海域執行軍事任務，表定意味較高。記者綜合報道。國際上要緊，閣再來講到美國的航空母艦林肯號，因為中東的衝突，海上部署已經超過200天攏無活港啊。船頂的5000個官兵，物資的問題、心理的問題，即馬甚至閣傳出講有人已經強要去跳海啊。川普表示講已經派華盛頓號去接手，按算閣1禮拜就會到位。美國中央司令部發布司令古博親身探視林肯號的影像記錄，畫面會當看到古博甲海軍官兵交談，為官兵加油。古博16日發文表示，林肯號的心理健康相關病例數是美軍11隻現役航艦當中上少的幾隻之一。伊也坦白承認，長時間海上部署對官兵來講相對艱難，也真有挑戰。古博當時學了林肯號的領導階層，甲官兵心理健康列做優先事項。林肯號2025年11月2日離開加州，前往太平洋執行部署任務。擱佇今年1月轉往中東地區，原定5月結束的部署任務一延再延，連續無靠港的時間超過240天。美國媒體公布，林肯號差不多5000個官兵面臨食物欠缺、光線故障、甲長期部署造成的身心疲勞的問題，引起美國參議院軍事委員會13個民主黨籍議員要求國防部提出說明。國務長赫格塞斯反駁相關報道。美國總統川普則是嘛反駁外界對長期部署的煩惱。That ship is moving right now, or very shortly, and it's being replaced with another very similar ship. No, not nearly long enough. Thank you, everybody. 根據美國官員的消息，華盛頓號當準備前往中東接替林肯號。BBC 報道，可能在差不多1禮拜後會到位。專家分析，林肯號長期部署顯示美國官兵面臨的可能困境，嘛顯示美軍後勤補給加戰備能力的問題。One of the challenges in the Middle East is you can't get into port in the Persian Gulf right now, so it's being very difficult to resupply the ship with just basic material. 專家嘛警告，長時間部署除了可能加重官兵的身心疲勞，嘛會增加後勤維修加人力補充的壓力。對華盛頓號接替林肯號，美軍敢有法度過正常部署加補給的節奏？這嘛是觀察美軍整體戰備能力的重要指標。公視新聞張淑芬編譯。巴西10月初4就要總統大選啊，兩個主要候選人，一個是現任的總統盧拉，另外一個是去用關的前總統波索納羅伊的後生。這幾年因為因國內所講經濟發展，這個人也早做是因爭取支持的對象。今年80歲選舉個人第4任，也是最後一個總統任期的巴西總統盧拉，昨日在聖保羅州的聖貝爾納多杜坎普展開競選活動。10萬外的支持者將現場寫作一片紅海。左派勞工黨的盧拉強調，家己在過去3年半創造超過1000萬個正規工作機會，就像保護國家關鍵礦產資源，推動本土工業化，也強烈批評右翼對手的執政的記錄。Não vou permitir parar de lutar e deixar com que a direita, uma direita que ficava dando risada das crianças que estavam morrendo por falta de remédio. 尤其前總統波索納羅的後生波拉維歐，伊佇同一天佇里約熱內盧的右翼活動大本營，去拍卡巴納海報啟動競選，用創業機會吸引少年勞動者，也證件主要佇司法改革甲治安，批評政府干係甲正係國家抗爭無國國內犯罪搶攻，宣誓當選了後被任命4位保守派大法官。Homens e mulheres que serão contra o aborto, homens e mulheres que serão contra a liberação das drogas,
即時公布民調顯示，目前盧拉支持度小可較贏弗拉維歐。那雙方第一輪攏無法度提到過半，進入第二輪投票，兩人支持率分別是盧拉43%，弗拉維歐40%，是正接近。公視新聞是會中評價。來看印度東部比哈爾邦一間神廟舉辦印度教儀式，所部受告講，在辦到一半，現場電火條轉熊倒去，現場幾啊千人是驚到四界走，人打人打死人，發生嚴重意外，上無造成7個人死亡。事故發生了後，趕到現場的救護車，隨甲受傷的民眾送病院急救，傷者大多數攏是女性，其中有人倒佇病床動袂調，開始哭。這場意外發生在印度東部比哈爾邦的一座神廟，迄當陣信眾擺甲落長，準備要拜印度教的神靈釋婆，沒想到現場所有電火條倒去。और लाइन में बहुत सारा लोग था, ढकेल के इधर पूरा पॉल इधर कर दिया था, पॉल गिर गया था और वहाँ पे एक तार भी था करंट वाला, वही हल्का सा यहाँ हमको लगा, फिर हम दब के बेहोश हो गए, तो फिर हमको नहीं पता है कि 這場事故造成上無7個人死亡，19個人受傷。印度過去捌常常因為宗教慶典也是體育比賽發生人打人的意外。去年印度有名的演員維吉轉去政壇舉辦造勢大會，也捌因為現場人傷濟，相毆相打，有39個人死亡。另外，印度東部西孟加拉邦一間4層樓的旅館透早發生火災，迄當陣真濟人客還咧困，互高煙砸甲精神，造成上無7個人死亡，真濟人受傷。根據印度媒體的報道，火災有可能就是1樓的電線燒拍電所引起的。目前警方已經甲旅館負責人抓來調查。公視新聞張惠敏編譯。今日喺尼泊爾是有真濟印度教甲佛教的廟寺，是真寶貴文化資產。不過，對於1950年代對外開放以來，是有真濟幾百年歷史的遺作甲神尊，攏向偷提去。這幾年是加在有各國政府的協助，是已經有200件宗教文物，佮找到回來。尼泊爾佛教徒上重要節日之一佛誕節這天，首都加德滿都舉行一場盛大迎神儀式，吸引濟信徒參與。這場熱烈的活動是為着要將一扇有800年歷史的佛像送回去伊原本的廟寺。這扇佛像是在1980年代就出土，迄當陣的尼泊爾打開放無偌久，伊甲其他大量珍貴的石雕、圖畫甲木雕同款，佇小貪的官員甲國際走私者的串通之下，非法流向歐美市場。根據官方登記的失蹤數量，文物有超過400件，不過專家的估計是幾6千件。這扇佛像紅道賣了後，出現在美國紐約文化中心的美國西藏之家，聽講是一個身份不明的僧侶送的。後來在華府、南亞甲中亞蘇木迪賽的協助下，佛像總算在2022年送回去尼泊爾。根據尼泊爾考古部門的統計，即馬已經有200多件文物行回去啊，其中至少41件放回去原址。當局嘛當積極咧甲美國、法國、德國甲英國等國交涉，要求歸還更較濟文物。This is a message to the whole world that these are not art, these are not stone, these are actually a part of living culture, and this is what gives dignity to the Nepali people. 對尼泊爾人來講，這些文物唔是簡單欣賞，或者是藝術品，是因日常生活強存的信仰或文化，甚至是國家尊嚴。這場經歷數十年的尼泊爾文物返鄉之路，悠然繼續咧進行。公視新聞王如梅編譯。國際上的大代誌，做伙來看世界。中東衝突，美國甲伊朗6月簽諒解備忘錄，80天的談判期即馬已經期滿。美國總統川普表示講，袂閣延長，這伊朗也決定要全面進攻，要攻破美國的海上封鎖。菲律賓盧松島落大雨做大水，即馬在地閣出現一種高端光雷亞體病，主要就是透過這動物的尿污染水源去感染到的，嚴重可能致死。這官方也呼籲民眾盡量莫去撈水接近溪邊。希臘是出名的這旅遊風景區典席夫諾斯，傳出講有一隻私人的直升機摔來，造成3個人死亡，詳細事故的原因也閣咧調查。
繼續來看行政院上新的規劃100萬戶的稅厝家庭支持計劃草案，有民間團體是質疑講，這內底稅厝補助可能會對目前的90萬外戶到2032年，敢若剩50萬戶爾。這內政部嘛強調講，這政策會隨時來做調整，對這稅厝家戶的這支持絕對也袂求水。面對房價不價起，來互上班的人會當休喘的租補政策，來敢會調整。根據民團20多期改革組織指出，行政院上新規劃100萬戶稅厝家庭支持計劃草案，其中90萬戶稅厝補助，建議為明年起，以每年2萬戶當年調降，2032年會降到50萬戶，那也積極。政府講好的基礎正義根本跳票，另也是表示政策會當調整，也毋過愛清楚說明。可以去調整政策，但是對於你政策的一個目標要去照顧的人，你不能因此而去受到衝擊。我想要請問賴總統，過去你所承諾的這些經濟弱勢或是單身年輕人的居住正義何去何從？雖然草案內容行政院也未核定，根據統計到8月14日為止，全國租金補貼戶數937336戶，前3名分別是台中21萬戶，基礎是新北甲桃園。未來敢會將總數鋪一半。內政部國土署緊急澄清，各政策進度隨時調整，目標毋捌改變。透過多元興辦社宅、包租代管社宅及租金補貼3項政策，依社宅供給進度相互搭配，逐年依需求調整計劃戶數。他們現在都會講說，他們現在租金補貼多少？可是依照他們現在要實施的這個方案，是未來每一年的租金補貼的戶數會下修。他們自己的算法是，他們的包租代管會在持續增加，要達到的是3個加起來是100萬。政府表示，3項政策會互相搭配。除了租補，包括多元興辦社會主體，目前有12.2萬戶；包租代管社體11.6萬戶，未來攏會朝向過25萬戶目標推進。不過，民團煩惱增加包租代管的經費，說好包租戶數面臨撲一半。首先影響的都是多數青年，或者也積極租補會合理看到食袂到，甲補偌濟起偌濟困境。目前租金補貼政策面沒有優先序，一旦不管變成要排隊也好，或者是抽籤也好的話，某些收入比較低的，但是他們又沒有達到呢所謂的中低收入戶的話，他們可能就是最大的受害者。重點反映為租補政策起初設計的暗藏風險，尤其政府是無強居民的功夫在手，無法度面對市場的強勢變動。20多次改革組織表示，包租代管租補的共同致命傷，就是一旦租補停發，還是厝頭家提出保障稅無，只有直接興建社體，才是落實基礎正義的方法。記者綜合報道。來看國內線的飛輪機，正前這華信航空先申請停飛高雄甲花蓮，還有台中甲花蓮。今仔這民航局是閣再講到有收到這立榮航空也申請講要停飛台北甲花蓮，目前是等咧審查。有旅業者是表示講，若是這國內飛花蓮的攏總停去，恐驚影響在地觀光。國內航空站旅客排隊等托運行李，拜下晡敢若有一班飛台東的航班，當台灣的旅客聽到有業者提出申請停飛台北到花蓮航線，攏感覺無啥能接受。有少一個選擇，平常比較不會坐火車，對，就時間差很多。好多人都是北上就醫，我每次搭飛機我就看到很多老人家搭那個台鐵，我覺得應該是非常不必要，而且要耗費很久啊。立榮航空表示，北部旅客往回花蓮真倚靠陸路運輸，台北花蓮航線空運需求低，為了使有效航空資源得到較好運用，6月底向民航局提出台北花蓮航線停航申請，希望會當甲運能轉到離島航線。看即賣的花蓮往回台北陸路交通，以代替行車速度上緊的新自強號做例，單程票價583塊，坐時間差不多2點半鐘，逐工開。立榮即杯的北花航線單程票價1722塊，飛行時間50分，目前標定每禮拜4班。面對這個梅雨季、颱風季，其實只要有一點風吹草動會停止公路、鐵路運輸的話，
沒有其他的選項能夠讓北返的客人做選擇，那當然必然一定會影響大家到花蓮的信心。民航局證實有收到日聯航空申請停飛台北花蓮航線資料，目前當地審查。根據民航局的統計，頂半年日聯航空佇台北花蓮航線載客率是24.2%。學者分析，政府確實應該提供多元運具，讓民眾有選擇，嘛會當促進區域平衡發展。不過，到尾還是愛看市場。運具要多元。那萬一發生什麼樣的狀況的時候，其他的運具可以補上。因為從整體的交通規劃來看是這樣，但是業者本身他們有他們利益的一些考量。國內線機票26年無起，即陣嘛國際油價大起，也有人事成本增加。進前華信航空是形容花蓮航線是飛一班了一班，嘛已經向交通部民航局申請停飛高雄到花蓮，啊若台中到花蓮的航線，目前互人要求補件，即嘛日聯航空嘛做伙申請，若是攏互人核准，未來花蓮航空站就無國內線航班。記者採訪報道。繼續來看高雄國際機場，一個已經摕到台灣身份的越南的新住民，因為簽證已經過期啊，這航空公司是拒絕伊就飛輪機的，就會到伊就起掠講，把這櫃台物件總掃落來，警察當場甲壓制，飼佇塗骹，以這現行犯按照這妨害公務罪依上發辦。高雄國際機場內底，一個查某人佇航空公司櫃台頭前吵吵鬧鬧，無論地勤人員安怎苛刻攏無效，已經失去理智的查某旅客，毋若甲人櫃台物件攏掃落來，甚至連員警來苛刻也互伊駁幾落下。警方看毋是勢，只好強勢壓制。你造成查某人失控的原因，敢若是因為簽證過期，航空公司拒絕甲載。有民眾看到畫面講，這行為實在無必要。天哪，不然的話就很丟臉吧？很丟臉。對，如果我的話，我就回去陽光中心，中來的班，中來班的，然後回來飛就好。警方表示，這個越南籍的查某人已經摕到台灣的身份證，因為甲翁婿離婚，佫無頭路，就想要登去越南，所無注意到家己的越南簽證已經過期。航空公司照規定處理，拒絕登機。查某人情緒失控，佇咧機場內佫出手拍警察。落尾警方也按照現行犯，以妨害公務罪，甲人移送高雄地檢署偵辦。攻擊員警的臉部以及腰部，並抓扯員警的衣物，並試圖搶奪警用裝備。員警見狀，依法使用強制力將其制服並上銬。後續支援警力到場，將涉案旅客以現行犯逮捕。照規定，民眾要入境越南，會當申請一屆型的，還是一屆型的簽證。不過，無論倒一種，一定攏愛佇咧期限內。因為航空公司若是違規在簽證過期的旅客，除了愛互罰錢以外，旅客嘛會互遣返。記者柯家族邱超陽高雄場報道。電話消息來看，東港安泰坪頂禮拜吊車施工，去互民眾檢舉講，這規台吊車塌佇路中佔用車路，影響交通。這縣府公務處嘛進一步來查證，發現講這業者有提出申請無毋對，不過根本就也未核准，就成動工會依法處分。有網友答問，昨日看到東港的中正路有吊車咧作業，大約10樓的高度，施工的所在是安泰病院，敢若是咧砌看板。不過吊車施工敢有申請路權，即馬是引起民眾質疑。民眾講，規個路互吊車塌掉咧，嚴重影響交通，而且實施着民眾通報警方。然後用到晚上蠻晚的。是哦，那你做生意有影響到嗎？一定影響到了，然後車流都塞車。獲報在東港鎮中正路一段安泰醫院前有吊車佔用道路施工，妨礙交通。負責人稱有向路權機關申請為未能出示許可書。警方依違反道路交通管理處罰條例第82條，利用道路作為工作場所，制單舉發。警方表示，到場的時陣，作業人員講路權有申請，但是攏提不出文件，就成依法開單。實際去問縣府，公務處講，東港的安泰病院委託外包廠商咧施工，不過申請路權的時間是8月14到18，12才送申請單，根本也未通過，廠商就違規作業。公務處表示，會通知警察局依法開單。那經查，這個案子業者有提出申請，但是尚未經過縣府核准哈。那業者進行施工哈，把案件進行移到屏東縣警察局進行開罰。針對施工爭議，東港安泰病院用文字回應，工程攏委外，監督工程執行。廠商嘛依法申請路權，因為交通管制人員需要協助工程，無專程管制。病院接到投訴了後，已經有要求廠商愛派專人負責。記者柯明哲屏東報道。
新北一間木姓區俱樂部辦比賽所發生拍死人意外，這俱樂部的負責人因為過失致死罪來起訴，本地這一審是判無罪，不過二審是認定這現場無遵守國際木姓區的規定，安排醫生佇咧現場該判6個月。要去法院出庭，伊是木姓區教練丁浩峰，身兼新店木姓區俱樂部館長。真儕年前，家己辦木姓區友誼賽發生遺憾的代志，一個姓姚的選手頭強目着，比賽了後緊急送醫，也是鬧死亡，互人告過失致死罪。伊本來一審無罪，二審改判6個月徒刑，會當易科罰金。即馬最高法院駁回上訴，維持有罪定案。我現在也不知道要回答什麼，我先到時候看了那個文以後再說吧。定罪關鍵是有國際1級木姓區教練、國家級木姓區教練的資格的丁浩峰，是中華民國木姓區協會會員，無遵守國際木姓區就愛配佇醫師專庭在場。規定認為，若是依照規定安排，醫生可能佇比賽前檢查發現被害人2禮拜前頭有外傷，禁止參賽。當穩準比賽，醫生也當隨發現各樣停止比賽，加緊送醫。所以認定被害人的死甲教練無配佇有因果關係。原判決採證認識，符合經驗、論理及證據法則，且無理由不備等違法，駁回上訴確定。面對司法結果，被害家屬發聲表示，準公判決有罪確定。不過，囡仔雄雄離開是父母一世人的痛，希望這條人命會當引起各界重視任何有風險的運動，攏會當嚴格執行安全規範，袂當用已經有要求簽切結書就下節，愛參賽者家己負擔風險。你看，像我兒子這樣就走了，對我們是一輩子的遺憾。這件案件進前，就有高雄決鬥賽選手失去意識，倒來送醫救無轉來。今年5月，台北灣澳參賽者比賽了後，身體無爽快，甲要不幸過身。像木姓區的高風險運動，事故不時發生，凸顯醫護的重要性。我們前期比賽的規則，不管大小比賽，醫生這一關一定要過。你要省的話，你就省小錢，損失大的。雖然官方木姓區比賽攏照國際規則有醫師在場，不過面對私人比賽，就像這個案件，運動部回應，民間主辦比賽愛看市府規範。新北體育局說講無權監管，敢若負責消防安檢等。不過關係私人辦木姓區比賽，好親像原來有監管的路旁。記者採訪報道。體大大車拼2027年世界12強棒球的預賽加複賽，加2028年洛杉磯奧運的資格賽，咱台灣是摕到主辦權正式來簽約。這屆比賽也按算會辦佇咧台北大巨蛋。3、2、1。中華民國棒球協會甲世界棒壘球總會正式締結，要同齊舉辦2027世界12強賽，甲2028洛杉磯奧運資格賽。台灣代表隊這擺除了會是預賽 A 組第組隊，複賽階段專定佇台北大巨蛋舉行。棒球協會理事長高中良強調，有主場優勢，信心更加有。有台灣人做後盾，比賽只要辦在台灣，我們拿冠軍機會就很大。台灣正式取得2項關係奧運的國際大賽舉辦權。球會也表示，唔但會當見證滿場大小應援，也是透過一場的比賽，讓世界看到台灣棒球。加舉辦大型比賽，令到台灣棒球頂一屆騎上奧運舞台，已經是2008年北京奧運，計20年高拼中關奧運。棒協也特別請來1984年美國出戰到洛杉磯參與奧運的傳奇選手，為參賽球員來加油。40幾年過後，台灣的棒球不一樣了。2024年，我們在12強拿到世界冠軍。我們中華隊絕對有這個實力，能夠站在世界棒球最高殿堂，跟大家一較長短。新一屆比賽也有重大改革，參賽隊伍頭一擺為12隊擴大到16隊，加出來4項資格會由世界排名13至20名的8支隊伍爭取。其中一組會佇西班牙舉行，參賽隊伍包括西班牙、哥倫比亞、意大利、甲德國。另外一組佇中國廣東比賽，參賽隊伍有中國捷克、英國甲尼加拉瓜，每組會各出前2名，晉級回來賽比賽勝數，人可能也會增加。不過棒協信心，比賽規劃攏有做好準備。像包含交通車啊，那些大眾捷運都是一樣。對，捷運班次他們會依照我們的，比如說好中華隊的比賽可能就會滿場，會多人，他可能在每一局我們詢問說，可能還有什麼時比賽會結束。
他們會開始機動加派那個班次。棒協表示會繼續甲北市政府局溝通，希望在比賽進行的時會當及時聯繫，看賽況會是延長，還是提前終局，來協調調度棒車，讓賽場更加流暢。記者綜合報道。若是講到這少年人想要回來故鄉打拼，不過這生活條件甲經濟發展，攏會去影響到因的意願。中華是有地方團體透過 Podcast 甲農傳講座等等來討論居住正義、教育甲就業問題，希望擴大更加儕少年人來參與故鄉的公共事務。少年人要選擇在都市生活，也是回來故鄉。有地方團體用 Live Podcast 的活動方式，邀請青年做伙討論公共議題。這屆討論的主題是安居成家。中華青年代表羅武洲表示，少年輩若要留在地方發展，需要更較儕公共服務甲社會資源的支持。像我家己回來住這3年，會感覺空氣足歹的，要散步嘛無通散步。你要去圖書館，圖書館內底無開冷氣，因為要省電，方方面面的問題，吼，感覺少年人感覺講。帶來中華，敢若無啥物趣味，而且生活敢若會足困難的。除了大個問題，少年人要佇地方生活，嘛牽涉到工課、教育甲公共參與這個議題。主辦單位表示，這個系列活動連續辦2個月，有講座、文化行大等等，讓少年人有機會做伙開講、交換想法。有民眾認為，有這款的討論空間，對想要回來故鄉打拼的少年輩真有幫助。我佇遮是看到講，有足多人是。想要回來厝的來做代志，因為我以前唔知講安怎去甲人開講，安怎走轉去台中，變做你的人嘛是擱轉去台中啊，所以我感覺這擺的這活動是辦甲足好的。Podcast 部分是咧討論青年的議題，但是阮閣有另外一部分是甲報道的有冊店來合作，為這個鐵路啊5分仔車咧行的所在，落水溪較早甲即擺有啥物無共款的變化吼，為這個方面去講。主辦單位表示，透過活動，除了讓少年人重新認捌中華，嘛希望會當組成討論地方代志的社群，讓更較儕人同齊關心故鄉，參與公共事務。記者楊淑靜綜合報道。傳承原住民文化，推動數位歸行。這原住民族博物館籌備處甲台灣大學來合作，宣布啟動台灣原住民族數位典藏庫，讓分散佇咧全世界文化資料，攏會當重新甲部落的族人連接起來。在台灣族傳統歌謠的祝福之下，國立原住民族博物館籌備處宣布正式啟動台灣原住民族數位典藏庫。這個數位典藏庫有特別設計一個文物收錄的清單，讓民眾會當直接在線頂用關鍵字去查詢台灣原住民的文物是放在海內外博物館的倒位。舉個例子說，我們不太曉得到底台灣原住民的資料有多少，好，它分布在什麼地方？我們的資料庫呢，有一個很重要的功能，就是它有一個鳥瞰的功能，它讓你知道說什麼單位有東西，那數量是多少。為了要傳承原住民文化，推動數位歸還，17原住民族博物館籌備處也甲台灣大學數位人文研究中心簽合作備忘錄，讓四散在全球的文化資料會當重新甲部落的族人連結。那些原住民的文物的實物都已經到海外去了嘛？那但是至少說我們拍回來他的照片，然後知道他在哪裡有什麼。那需要的時候，我們再去跟原來的博物館接洽嘛。數位典藏資料庫上面收集了很多海內外的文物資料以及其他相關的資料哈。那這個部分上線之後，大家可以很簡單的就可以去做檢索。原住民族博物館籌備處表示，未來會繼續深化甲國內外博物館、學術機構甲部落的合作，讓這個台灣原住民族數位典藏庫的內容更加豐富，也期待數位典藏庫會當成做一個讓大家認捌原住民、連結族人甲世界交流的平台。記者顧玉琪、王志光台北報道。公視台語台出新片《再見1987》，是以台灣甲韓國的民主發展來做背景。這也是台語台頭一屆有甲韓國演員來合作，嘛希望會當透過戲出，讓咱的後一代佇咧艱難的時陣，也會記哩人性的光輝甲溫暖。這是爸對韓國行轉來對無？伊根本就無死啊！阮是一定希望世界變得更加好的少年人爾。哪你咧到底去找伊啊？唔通，迄足危險的。
40年來，攏掠准老爸已經過身，卻因為一張被意外發現，老爸因為戰爭動亂流離失所，故事重返大時代的悲歡離合。這出是公視台語台新影集《再見1987》，結合台灣甲韓國的民主發展來做故事背景。這嘛是台語台頭屆甲韓國演員合作。韓國的國民媽媽演員文熙健講，其實台灣甲韓國有真濟相像的歷史，嘛有台灣的演員表示，希望會當甲台灣的故事講予世界知。1940년, 50년, 60년대, 70년대까지 한국의 어떤 사회 정치적인 그 분위기와 한국의 사회 정치적인 그런 분위기가 굉장히 좀 비슷한 구석이 또 많았고 공통점이 많았고 사실 분단의 아픔과 就是心疼大家，就是很辛苦的在講故事，因為不是只有我們演員，就是我們演員受到影響，其實是最其次的。我們也希望可以讓台灣的戲劇發揚光大。編劇嘛分享講，《再見1987》是參考真濟無共人的故事改編來的，真濟前輩的想法攏是單純希望社會會當變愈好來追求理想，大個時代攏有幸福、困難甲受到壓迫的故事。編劇希望透過戲出，讓咱的後代在艱難的時，有關會記得人生的光輝甲溫暖。後一屆大時代的威脅佫來的時陣，咱有法度學曉咱的爸爸媽媽、咱的先輩安怎經過迄個困難。我感覺是為什麼要佇這個故事去選擇一個較困難的時代來寫的原因。再見1987拍算自8月30開始，逐禮拜暗時8點在公視台語台放送，希望邀請觀眾同齊來欣賞這出年度的時代大戲，看見社會變遷當中感動人的愛情、親情甲夢想。記者盧尚珠、林曉凱台北報道。世界帶落去來看極端氣候升當秘魯首都利馬，大雨是造成當地水電系統崩盤，學校也停課。美國的印第安納州大雨也造成上無7人死亡，也南韓的慶尚南道這古濟市市區是大淹水，水泵山衝甲大樓，造成上無1個人死亡。一台公車差不多要雨水淹去，車身浸佇水裡袂頂袂動。秘魯首都利馬頂禮拜落大水雨，造成當地排水系統下袂離全崩盤。南部3個地區有數十棟厝甲車路全部浸佇水裡，當局緊急宣布災區學校停課。Hemos perdido mis muebles, no tengo mi frigider recién mis hijos me han regalado por el Día de la Madre. Está toditito malogrado. La cocina, todo son nuevos mis artefactos que recién me los han regalado. 秘魯總統藤森惠子親身去到災區視察，而且承諾會全力協助災民重建。另外，佇個美國印第安納州，連續幾日天的大雨引起嚴重的水災，目前上無已經造成7個人死亡。對着大水漸漸退去，居民返去家園，面對浸着水的厝甲家區，毋但是清理充滿可見，真濟人猶閣無厝通去返去。My lease ends in November, and what sucks is I don't know if I'm going to get my money back. For the next couple months, I hope so. But yeah, I mean, I can't move back in, so I'll have to live with my parents. And as a 23-year-old man, I don't like that. 鏡頭轉到亞洲，南韓南部的慶尚南道古濟市，同款受到大水雨的損傷。北海地風台登陸中國了後，轉做溫帶氣旋一路上北，而且有大量的水汽走去韓國的南部。當地部分地區對拜六禮拜以來累積雨量已經超過800毫米，大量的雨勢唔但讓河川的水大溢出來，市區的車路淹水，而且更加引起嚴重的土石流，造成一棟公寓大樓的1樓予台起，上無有1個人死亡。當局緊急疏開上百個居民。市新聞鄭偉玲、吳基聰報道。今日在地中海沿海西歐地區，最近是嚴重的火燒山。希臘的薩拉米斯島上無2個居民死亡。另外，在比利時的東部也發生有史以來上屆嚴重火燒山，有超過3000公頃的土地火燒掉。烏恩假日大火佇沖天頂，希臘首都雅典附近的薩拉米斯島16下晝會當講當時爆發2件真美野火，佇7級陣風的助長之下，第時間內逼近主題區。當局出動數百名消防員甲10外隻直升機全力搶救，也毋過火勢來得傷緊，有2個人佇消防隊趕到進前都不幸身亡。當時響熱旅遊高峰，政府也緊急出動幾隻船，將500多名居民甲遊客為海上撤離。Στην περιοχή πλέον πολύ ισχυροί άνεμοι, οι ρηπές των οποίων φτάνουν τα 7 μποφόρ. Γεγονός
που βοήθησε την πυρκαγιά να λάβει γρήγορα επικίνδυνες διαστάσεις και να εξαπλωθεί ραγδαία μέσα σε 7 λεπτά με κατεύθυνση προς τους πλησιέστερους οικισμούς. 災害毋若出現佇地中海、比利時東部的高分斯自然保護區，也爆發當地史上規模上大的森林大火，短短2年內燒掉超過3000公頃的土地，火甚至燒向德國邊境。C'est triste de voir que jamais on n'aurait imaginé que la Belgique serait touchée par un incendie de cette ampleur. Maintenant, il faut s'en mettre à l'évidence. Je pense qu'on en aura de plus en plus et donc c'est à nous à se préparer au mieux. 因為當地屬於濫土地地形，地層繼續吸收，加上地勢坎坷，大大增加拍火難度。隨着歐洲繼續面臨破紀錄高溫甲酷寒，包括西班牙、法國甲希臘，極端氣候引起野火等繼續威脅各地。公視新聞是派雙編譯。天氣不理在，今氣象署是針對10個縣市發布高溫資訊。台北、新北、南投、雲林是有可能連續出現36度以上的高溫。那大台北東半部、恆春半島無定時會落雨，中南部甲山區過道也可能會落雷公雨。下半部天氣寫款來看詳細資料。北部地區28度至35度。中部地區27度至34度，南部地區27度至34度，東部地區27度至33度，外島地區28度至33度。個未來3天的天氣。感謝你收看今日早起新聞，我是主播陳志安，咱明仔載同一時間再會。